哦，你这是假小米，为了让它更真，你加装了一个山寨版的氛围灯，对不对？怎么异响？它就是一敲或者我不抽烟，您抽。一敲或者过那种比较颠簸的路段，它里头因为它改过氛围灯了，就是后改的氛围灯。对，所以就是当时往回装的时候，可能把那个灯头没有把它用输线器固定住，它就一开它把噔噔噔噔，我一敲你就能听见。你说，你调一下我听。没改氛围灯以前不响是吧？呼啦呼啦。那个门才说是吧？那个门也是响。对，就是那个以前那个灯头，它没固定住。结果今天一开，这个门也是响的，这拆开。改他妈这么狠！冒一抠一抠。纸糊车吗？啊？纸糊车。这是彩看。彩看，你贴个小米的标，我操，给我弄懵了。我咋看尾灯不是我说的？我这大屁股，我操，我说没有这么大呢。上回那个是帕美嘛？嗯。那个这个。彩看。这个充满电能跑多少公里？这个600多。能吗？这105度电。哦。我看看，这个轮胎也是305的。瞅咋这么别扭呢？我操，这咋贴个小米的标呢？咋回事？又这，你那门子昨天拆了是吗？对啊，我都知道是在哪儿。那你咋不让他再拆呢？我以为这边好着嘞，我以为就那边响了，因为那边响的可声音可大了。结果我这边修好了，今儿我一开车把咯噔还响了，就放了。这个原车没有氛围灯吗？有吧？原车没有。原车没有氛围灯？嗯，加装。就这个哈啦啦。这我不知道那个头在哪。拆开给它粘一下，你意思是？拿输线器把它固定住就对了。啊。那拆开看看，你这是假小米。连机盖上标都改了，就后边这个没抠。这里头没法弄啊，没法搁都没法弄。看一看，这板里头有螺丝。你很低调啊，贴小米标。带这个平时干活直播呢？我拍视频。嗯。对。你把你那个车卖了？那个车没有开过车。哦。那个帕美啊。你还是喜欢保时捷哈？我觉得他妈这个里边也得有吧。看一下。可以。想的这个就是这个。是。就这个想的吗？我咋感觉不像呢？再没别的地儿了，这就是这个灯头。那这个我给你拿那个这种胶带给你缠住，它就不会响了。我先扶着。啊。那就都缠一下。就这个，对，感觉像这个。我看都说保时捷的泰看充满电跑个200-300公里。怎么可能呢？600绝对没问题，我试了。600。因为它电池大呀。比那欧车能跑啊哈。比小米那长多了，小米那现在4个轮各跑各的了。我操，一弄就上绿化带了。它是轮胎不够宽，你知道吗？一是轮胎，二是那车没有调教，它没有车身稳定系统，我感觉。
它有车身稳定系统，最重要的是，那车咋说呢？调校还是有问题，一般人控制不好。他不舍得去花钱去调校，调教这些。光是外面面子不好的感觉。对。我感觉他就差去保时捷工厂1:1复刻了。缠上，这没声音啊。对，只要缠上这个胶带，它就不会产生碰击出来硬塑料的声音。这个也会。这个直接跟那个线缠上。该说不说，兄弟们，这个保时捷泰看这门板子是我拆过所有车里边最好拆的门板子了。2条螺丝往上一揪，它是插进去就下来了，还紧实，还好拆。装上再听听。你松开，我来挂。不响了啊！这就很正。好。有点没下去。首先，小米做的那个抠手就不如人家，人家这个也是电动的抠手，是不是？但是人家第2层你使劲拉就是机械了，你哪怕电动的不管用了，使劲薅它啊，它就打开了。小米呢，我操，它坐这儿来了吧，机械的。特斯拉有点对。特斯拉是也我发现了，德系虽说改电动，但是人家仍保留传统。对，咱是国产的，全是传统。对。改成电动的，你这机械的找不到了，有的。好，好了，谢谢啊。没事儿，能换。那个帕美，就上一次你装的那个，就那个白色那个帕美，然后我要把轮毂倒过来。哦。我以前那个旧轮毂，那个新轮毂要拆下来。可以。拆过来。可以。它这个轮胎有点多，就像这样子21寸。我昨天刚换了一个这个305，这就是难扒点，但是能扒。谢谢啊。没事。好，再见。兄弟们，我发现它这个胎看没有昨天那个刹车盘亮呢。你看这刹车盘，我靠，它能把你脸都给你照出来，看没？直接就能当镜子。你说这玩意儿来劲吗？这是我见过最亮的刹车盘了。你说它咋磨的？嚯，这绳都拉上了，这不就等脱了吗？走着走着突然挂不上了吗？那个灵活不汽车用。哦。大哥，你这个咱这个我提前跟你说一下，检修是250，配件另算的啊。离合器拉线坏喽。我看先
哎，你这挂着绳呢，直接我先给你拖着，咱先拖到辅路，别影响人家走。然后，这是他车坏了，后面那个车是谁的？也是我们一起的。我给你拖走。你把那个车先开走。啊。来，给我。好，你上车，把手刹一松。在这儿也可以换，关键现在主要是配件儿。那得到他啥时候上？不是，我现在看看能不能拿到。如果说拿不到，今天呢还拿不到配件来。那咋办？那把车拖在哪儿？如果说今天拿不到配件儿，就拖到这近处哪有车位，往那儿一停，不影响人家就行了呗。也行。就是在车位上也不被贴条就完了。对不对？然后明天早上拿个拉线过来一装就完了。行。你看尽量有。我现在正在找，人家。这平安人家说这不是有小车的吗？他那有配件。没有，现在修车的都不备配件。对，先拿。因为种类太多了，没办法备。那都拉到一个那啥地方可以拉回。不行，拿不到，拿不到配件儿。那你就把它拉到一个停车位吧。拉到停车位吧。我看。那里头那停车位，那一晚上收费？一晚上收费，我估计不得个50块钱左右吗？哎呀，上次在外面还100块钱呢，就这么路边上。我看。我找一个那不收费最好是。对。不收费。那上面是不是不收费？上面收费不？那得收费啊！我看他这一晚上啊，那得有牌子写着呢呀。2块钱每个小时，每小时收费时间是按24小时，然后收费标准2元每小时。2块钱，现几点？啊？现几点？我现在9点半。到明天。明天早上配件的基本上在8点半左右上班。9点半、10点半、11点半、12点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得12个小时、13个小时左右弄好。是30块钱。咱就按13个小时，顶多30块钱了，对吧？那也就只能这样了。到时候好家伙，他牌子搁那儿立着呢。在那个哪儿出来81，哎呀。他牌子搁这儿立着呢，他能假吗？对不对？24小时。对啊，他要是没写牌子，那他乱收费，对不对？那明天要是早上在这儿，我们过来。你过来呀，我也过来，然后给你换嘛。对。来，你跟车主商量吧。赶早点不行吗？9点多那会儿车人都多了。
只能说尽量给你赶早，因为人家配件儿上班晚，咱只能说跟人家沟通一下，让人家尽量早点上班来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是的，别给省，因为明天早上都有事儿，你看。明白明白。现在是拿不到配件儿，只能明天早上拿到配件儿喽。你要是找个车位拖的话，就是这个里边2块钱1个小时。明天早上8点多能拿到配件儿，啊，也就是你需要停12个小时左右。就是20到30块钱。 25到30左右吧。对吧？啊，这附近有地铁吗？肯定有吧？这些地方这是个啥地方我都不知道，到现在我还没。是朱红路吗？朱红路。啊，2环嘛。那行，拉吧。走了啊！你上去打轮就行了，我给你推。回轮，踩刹车，好。这得是要卸了。这卸不卸都行，明天卸也可以。那就明天早上。 8点半。对。 8点半到这儿。对对对。好吧。嗯。我咋联系你呢？你加我微信要不？微信。有微信。就刚刚你打的那个号码是吧？你扫我，这个号扫我，对你扫我，直接扫，微信扫一扫。北京东。对。 通过了，通过了。那还有啥没？你就把那个尾款一结就行了。明天结嘛？你修完后我给你结嘛？行吧？尾款归尾款，这个你叫的相当于检修，然后配件另算嘛。我给他的嘛，又不是不给他，明天一块儿给嘛。啥意思？干啥？不是。 我说尾款，咋了？修车他这个检修的尾款，给你们老板说嘛，我明天修完立马给他就行了。在这放着，我还能把它拿走。就是嘛。是的。行吧？那也行，那尾款归尾款，他那个配件是归配件的，知道吧？啊，尾款。当时他给你说清楚了吧？对不对？尾款是50块钱嘛，是吧？尾款是250。你交了50块钱吧？啊，交了50块钱。那你意思是就这拖一下是200块钱？ 不是，他连修带是那啥，就是说，你连修带那个啥，就配件检修配件另外算啊，知道了啊。对。配件多少钱？那个配件应该是70块钱。啊，行。但是，就是说你现在还剩下尾款一个250。对对对，我知道。然后配件70块钱。啊？还要再加配件？你尾款配件是另算的。已经300块钱了，我还能给你你还要给我配件另算？ 不是，当时咱有点就有点那啥了。你看你不是说200块钱给我连拖带修，这是当时跟我这样说的。不是你看你谁叫的单？我调的。你拿出来你手机看一下，配件它是另外算的。刚才不是跟你说了吗？他没说呀。他给我当时打电话说的时候，300块钱是连修带拖。啊，连修带拖嘛。因为我看这你连1公里、连1000米都500米都没有。啊，他让我给他付100，我说那先给你付50，他说行嘛。你哪能这样算账呢？你这要是明天我你夸是跟我说我这个配件500，我再给你加500，对吗？这不，
刚开始说的时候，修车、不是带拖车，那300你要是这样说的话，那要是配件500，那我们也得认吗？不，那你当时你应该跟我说，那我们打电话说的时候，他当时给你是不是说了配件另算？没有说配件，说拖车带修车，配件是不是另算300块钱？没有跟我说配件，要是跟我说，我用在这儿给你费这个劲呢干啥？来，你快别磨叽了，你那车一会儿出去还得收费。不是我磨叽，知道吧你？先把车开出去，半小时你内先把车开出你去，咱们再说。我看你跟你们老板说，就300块钱顶天了，这大家都是开车的，又不是说是对我不懂车，或者是我咋了，你也没有这么报价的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，但是我给你现在说清楚一件事儿，人家给你明白的说的配件另算的，知道吧？他就没跟我说咱现在不说那个了，知道吧他没跟我说？咱现在不说那个了，你现在因为这个50的拉线它也不值什么钱，对知道吧？对呀、我就给你包里头，知道吧？但是现在你不是剩个尾款250吗？对。你给我修好了，我给你，二话不说。你怕我明天找别人修，或者不会的，我也不会做那事儿。既然给你说了，我现在再给你付对50，不用付了，知道吧？不用付了，不用付了。我就跟你说，咱们诚信为准，好不好？绝对没问题。好吧，走，不说了，走，好。8点半左右，因为配件我并不是说我决定的，知道吧？啊。你就联系的话，你就打我那个微信，我那个北京那个号那个电话，别的人任何人都不用联系。哦，绝对没问题。嗯。走。嘿，他非要跟着过来。哎。这是什么情况？就是放着打不着了。不是放着打不着了，它键瓶上的不是换了吗？嗯。那天是突然，我出去有1个月了，但正间可能是我老婆她知道小营生车就没打着，她可能把键瓶打亏了，键瓶一直换了，没键瓶是个新的嘛，之前你们那个谁，那个伙计来换了，但啥的还打不着，是不是油泵不泵油了？就是放着打不着了哈。对。然后打着电瓶亏了，应该是这样。换了个电瓶还是打不着。对，我1个月把它没带家。钥匙。我。站那，站那边。咦，这遥控是不是还有点儿？那算了，这开着吧。OK，一样。哎呀，太热了。是不是油泵供不上来油了吗？听着感觉像是油泵，听着启动的声音感觉像是油泵。哎，谢谢。你喝不喝？但是这个现在这个键瓶打不打火花，是不是也看不见？不是这个火花塞，没火花塞，现在是有火花塞，有火花塞。现在都是。我先看它供油正常。它是键盘的，不是像以前化油器的时候加油多了淹死了，不对。至于那个啊。对。原来化油这个键盘的不存在那个。不存在，手机我用。一会儿再给我。我先过了啊。你给我可乐干什么？这个伯伯给你喝的。不是键瓶的事儿，键瓶换了不行，可能油路不够。就是他刚来这个啥，看一下油路，可能
没有，有路可能要不有崩有弯切还是。爸爸，我好渴。爸爸。我渴了。渴了？你渴了？喝这个呗。你不是说这个小孩不能喝吗？那你去车上拿水去。小孩不能喝可乐是吧？车上我刚才喝的那矿泉水。那这娃还可以。少喝可乐是对的。对。哎呀，但是我那儿子全喝好几瓶。哎呀。去吧，去吧，我车上。去吧，搁那儿呢。你使劲一拉就开了，你之前不是拉开过吗？去吧，去吧。要不还要跟妈妈聊呢，没聊完。那你拿着手机在这儿聊吧，这凉快啊。别乱跑。我就在那儿干活，有什么事叫我。说这样撇亏件，这样亏花了不行，上在水里，可能个有路我估计有问题，不是？就在院子里。哎呀，太热了吧！来，大哥，你帮我启动一下车。哎，好，启动一下。对，直接启动。我想那个啥，好。加。对，就是汽油泵，100%是。对，因为这一喷一供上它就着了嘛。着了嘛。那就是跟不上油了。就是没油，别的没有问题。火都有。哟，那这拖车是不是还得？拖车我看也好进来，进来到这儿，直接铺往上一拉就行。因为这玩意儿一拆油箱，你在这儿干不成活。保险给拖吗？你上的有全险吗？如果单交强他不给拖，有上车损他就给拖。我应该是商业险那个啥险上。有商业险他就给拖。现在上了2000多块钱的险。什么保险公司？哎呀，我看我那是个人保是吧？这个哪里来细想着呢？他们是不是在多少公里之内可以免费拖吗？对，50公里以内。你们那拖不成吗？我们也能拖。那就是多少费用是不是就这意思？对，200多块钱。200多块钱。起步价。就是。就给你拖过去了。你们那用啥车拖？板车。板车。就是板车来了，背着你走。行。直接就背车上了。那也快是吧？你们那车上的就有。对。那不行，那你们来拖，叫人保，我估计没了。行。那你要不就是这样式的，拖回店里，然后给你换好了，给你送过来就完了。行你就不用来回折腾了。可以。你稍等一下，我给你查一下这个车汽油泵多少钱，给你价钱一说，然后拖车费加上看一共多少钱。对，你查一下。对 ，OK 了，我就直接让拖车过来。你给他算一下。
对，啪一拖上去，我到店里一换好了，一打张试上没问题，给你开过来也就行了。哎，放进去吧。嗯，对对对。打个电话。正好他给我发，那我也要给他发。还没发完，你就要拿走。嗯。我还用最后一个没发。等会儿，我现在得用。好。哎，大哥，这个汽油泵就是给您换好，那总成换好的话是450啊，然后拖车的话，他说的是260，给咱拖到店里。对，然后700块钱，也就是下来啊，嗯，可以嘛，反正就给你整好了，然后完事儿给你送过来。行，嗯，你给他弄一下啊，那我就让拖车过来。过来一拖过去，到这一弄。对。反正是这要弄了，不弄也不行嘛。嗯。今天还不是捡瓶的事，他是不泵油，他还是不泵油，然后把那个电瓶打的没电了。我没在家，小孩不懂，他在这弄个打。然后他就叫人过来换了个电瓶。今天换的电瓶。今天换的。他没给换，我回来了，我昨天回来，我一看我啥了，我家瓶亏钱了，已经亏了。算了，换了就换了，那个电瓶刚好也几年了，两3年多了。对。爸爸，谁给发消息了？没人，妈妈发的。那我也想给他回。等会儿。嗯。行吧，那我就不等了。那我就往回走，我们那个拖车的人往这边来呢。一会儿过来是吧？啊，我给他拍个照片，我跟他说了这个位置。他知道哈。对，我把你电话也给他了。那一会儿他到了，你接应一下就行。行。然后拖上去你就不用管了。那我把钱给他还是给？不用，我给你修好了，给你送过来，你再给我钱。对，这咱俩加个微信。行。我刚才那北京手机号，你记住我那号就行了。你扫我一下。行。再加个微信，随时方便沟通。这个车就有点不好，就是说得抬油箱。哎，上别的车直接从上面，你说多方便，现场都能给他弄了，这又得开销一笔拖车费。这个我一眼就看出来毛病搁哪儿，兄弟。放屁！这不是就是汽油泵坏了吗？那个泵头一换就完了吗？你换泵芯好不了，你信不信？为啥？为啥？要不上油就完了呗？他这个。你觉得是泵芯坏了是吧？对。它泵芯没坏，你信吗？啊。但是它就是不供油。为啥？咱们刚才升上去车量了总差有电对吧？有电过来对吧？对。泵不工作对不对？你换个泵芯对吧？对。不行。为啥？我跟人家说的换总成。那不是坑，明白坑别人。不是坑别人，你换泵芯绝对好不了。为啥？你也可以换泵芯。看见这个黄点了没有？这儿。你操，怪不得你看到了，你那个讲述我的。这黄点儿。这烧糊了吧？这个油泵线速这不是插头吗？插头插上去，传递给油泵，它还得底下线过去吗？不是。对。这就是个转接点，转折点这儿，肯定虚接。你看烧的焦黄，这儿。我就说你咋这样这里，我这个看不到，我这直接换你的问题完了。给人装好。这地方烧的焦黄，就是一个断路点。换单独泵芯是解决不了问题，必须换总成。往这边一开，倒进去。倒进去。
往前一上倒进去。到。喂，大哥，我到了。啊，行，我下来啊。哎，好。好。再倒。OK。我看还能倒不？就这样吧。别倒了。好了。还是这个位置没人停。对，还给你停这儿了。全给你一转。都试好了。就是那个问题，油泵的问题。对，油泵总成烧了。那就是突然就烧了。对。你的那个微信了。直接搜。我看一下。北京的京就出来了。就这个是吧？对，就这个。多少？一共710块钱。710哈。哎，给你710。谢谢。你回去还得撒了嘛，买瓶水喝。没事。有事咱们以后就电话、微信联系。你那个地方在哪了？我到时候去保养个车啥的，到你那也可以嘛。到时候我给你发个位置。行，你到时候发个地方，我到时候保养车了到你那。行，发过去了啊。好嘞。谢谢。好，没事。你要开了个车是吧？我开我的车来了。好，走了，大哥。好。哎。全给你一转。都试好了。就是那个问题，油泵的问题。对，油泵总成烧了。那就是突然就烧了。对。你的那个微信了。直接搜。我看一下。北京的京就出来了。就这个是吧？对，就这个。多少？一共700块钱。710哈。哎，给你710。谢谢。你回去还得撒了嘛，买瓶水喝。没事。有事咱们以后就电话、微信联系。你那个地方在哪了？我到时候去保养个车啥的，到你那也可以嘛。到时候我给你发个位置。行，你到时候发个地方，我到时候保养车了到你那。行，发过去了啊。好嘞。谢谢。好，没事。你要开了个车是吧？我开我的车来了。好，走了，大哥。好。哎。